点生菜，再放点 cheese 黄瓜，生产线一条龙。每个人不是专业，却手脚利落，不马虎。希望发挥大家爱心，然后又可以吃到美味可口的汉堡。人文之夜体主管员工十多人共享盛举，利用下班时间一起制作酥汉堡，但现场想吃还吃不到，因为老早就被订购一空。这边十，你再算一遍，26 10。好，五六个学弟妹，他们也知道印尼的地震很严重，就说那我也要这样子，对，然后也推广，就是希望他们可以多吃素这样，然后也希望说可以帮助到印尼的赈灾。这次因为印尼地震的关系哈，那有一些志业体都已经开始在启动，最重要上人更希望我们能做的是带动灾界。1 2 3 4 5。每份汉堡蕴藏满满爱心，人人贡献一己之力，要让印尼的灾民们有更多重建家园的动力。台新闻简云吉台北报道。